好，亲爱的观众们，大家好！您现在收看到是由 JY 为大家带来的新一期的角色视频。这一期呢，为大家带来的是这个皎月女神的第一视角。那么，为什么要做皎月呢？因为最近皎月她在这种推线流的打法上面呢，取得了巨大的成功啊。然后，现在皎月玩法基本上还是跟以前差不多啊，推线，然后呢去骚扰对面步兵，以及呢游走抓人，之后呢在中期和 AD 辅助换路，然后来单带。那带一个 TP， 然后因为皎月的中前期伤害并不能特别高，但是在后期出了这个法穿杖、纳什之牙啊、中亚帽子等装备之后呢，他的伤害是爆炸的。他是一个成长性非常高的英雄，因为他的被动的法相加成真的是到后期才能体现出来，所以我们可以到这场当中来看看这个皎月的恐怖啊。首先我们说一下符文天赋。首先呢，这边这个符文呢，按照我的这个打法啊、点法点，然后。精华这边啊，精华这边我们选择的是带攻速啊，然后带三个攻速，黄色这边带护甲，然后其余的黄色和红色，我们这边可以考虑红色这边带法穿，蓝色这边带法强。当然呢，还有一种像我这种，就是改一下，红色这边呢改成这个攻击速度，精华呢带法强，蓝色这边也带法强，不要法穿啊，也是个不错的选择，大家都可以自己实验一下啊，就是基本上就是这两个套路。那么天赋方面呢，我们这边呢还是可以点出雷霆，出了雷霆之后呢，标准的这种12/18/0的天赋就可以了。皎月呢，由于前期天这个伤害比较低，出了这个雷霆呢，还是效果会比较好的。好，我们闲话不多说，马上进入到这个第一盘啊。好，那这盘给大家带来的是皎月的视频啊。皎月这个英雄呢，也是最近。算是玩的人比较多，在高分段啊，然后他的一个主要打法呢，其实跟以前的皎月打法差不多，类似啊，他就是带这个闪现加 TP， 然后呢，选择前期呢多蓝两红出门。皎月呢，他本身被动技能啊是非常关键的，平 A 在三次，然后就是可以触发一个 AOE 的一个伤害，然后呢，这个。被动呢也是可以增加你20%的天生攻速，所以呢，皎月一直定位呢就是一个推线类的英雄，对吧？他的 W 技能也依然可以造成 AOE 的伤害，所以说皎月在这个版本里面有很多人玩，还是因为他的推线能力。那么我们这一盘呢玩皎月呢，就是给大家带来这个，就是靠推线啊，然后像靠带线，然后给大家带来一个皎月的皎月视频。皎月这个英雄呢，其实很多人都已经看得到啊，他主要还是来源于他的攻速啊。然后我们前期这盘呢是打这个眼睛啊，我们打这个维克兹，然后我们前期第一集先升 W 技能啊，他要放技能消耗我们的时候，我们就去开个 W 啊，当然 W 前期 CD 挺长，没关系，我们就尽量推线啊，把第一波线推走插眼。这个时候呢，他肯定要不停地放技能来把线反推回来。我们这边呢，能 A 兵的 A 兵，他 A 我们不要管他啊。然后有盾啊，有盾就用。皎月盾呢，它不是覆盖，它是叠加啊，这个非常关键，就是它两层的护盾，一次能有两层的盾，这个盾的护盾值非常高。你看我把这个线推到他的塔的射程内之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他就非常难受了。前期呢。我们这边靠多兰戒指回蓝，然后再杀死兵之后，再配合被动，然后以及 W 型推线，然后，可以考虑 Q 他一下，也可以不 Q。这里呢，不太建议去疯狂 Q 他，没有意义。除非呢，是你的 Q 技能能够连兵带英雄一起打到，否则的话，还是把蓝放在这个 W 技能上面。你看我两个红已经都用了。然后我这边呢，血也呢还算是比较健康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是要继续打钱，我们的钱呢要保持在一个 TP 回来之后呢，我们至少能再买一个多兰戒指，以及买一些血瓶，甚至如果再好的话呢，我们能够有钱补眼来防 gank， 对吧？皎月大家都知道，这个英雄前期还是非常怕被对面抓的。然后如果对面真的来抓我们，我们就很容易死，因为我们不停推线嘛。好，那前期对面没有来抓我们，我们过渡了一个安全期，我们回去之后直接这个再补一个多蓝，双多蓝就是可以让你无限推线，这个钱非常不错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回去之后买了一个眼，钱够买眼的，且呢还够买这个两个血的。回来之后我们现在呢继续又可以推了。
啊，这个大眼睛呢就比较烦，他就觉得就现在我们打他，他肯定打不过我们，但是我们依然是没有什么太好能够单杀他的能力啊，我们就用 Q 技能随便 AA， 然后呢关键的用 W 技能去挡一挡他的伤害啊，然后来这波靠走位躲一下他的技能 E 拉一下啊，这边刚才 Q 技能是没有打到他，我们技能加点还是主 Q，他这个血量比较低，其实有我们可以考虑杀他的啊，这波狮子非常漂亮，抢了我一个车兵啊，这波他是交了闪现的，他交了闪，而且他是虚血，他再敢回来的话我们就闪现 Q 给他带走。哎，这边狮子也被迫交闪了。他们两个血量都不高啊，都不高，所以我们等一等，不用着急，不用着急。我们这个大眼睛肯定不太想回家的，对吧？他这么多兵，我们呢就不停的给他兵线压力啊，我们就不停的 A 他。他要回家就损失一波兵，他不回家那就随时有可能被我们杀，且他有可能补不到兵。而且我们马上这么继续耗他，我们马上到六级啊，我们这边就过来 A 塔就可以了，不用着急。他现在是很尴尬的，我们这边直接闪现，哎，回身，我这波有大招，然后只可惜是没有蓝了，差一点点没有换死。这波我们闪现 E 过去之后，大家这里要知道一点，就是可以 E 闪的，皎月这个英雄是可以 E 闪 ，E 闪还是比较坚决的，还有一个就是要说一下，我们出装的话，因为我们有护盾嘛，对吧？我们护盾的话，还是让自己的护盾越来越值钱最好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出魔抗，打 AP 就先出魔抗，然后打 AD 呢，我们可以先裸一个，打 AP 的话先出魔抗，打 AD 的话，我们直接可以裸一个那个中亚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你看这个 Q 就很好，就又能 Q 到他，又能 Q 到兵。这个 Q 标记到他身的话，他很容易就被我们打一套。这个时候我们到六级之后可以考虑单杀他了。就是我们怎么杀人呢？用 Q 技能打到这个他身上啊，刷新 R。还有一个进阶的办法就是说，比如说他靠近远程小兵，我们把 Q 技能打到远程小兵身上，直接 R 过去 ，R 小兵。这样呢，你的 R 技能就能免费的给你算是。刷新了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去用E技能 A 他，这个到时候再给大家细说。下路这边呢都是大部分血量比较低，我们这边呢从这边包抄，剑圣这边呢，他剑圣这边肯定是没有办法阻拦我的，我这边直接先把人头抢啊，不对，先把人头收了啊，收了，毕竟这一波不能白来嘛，对吧？对面没有带雷霆的，他带的是这个明火。他带的明火我们就不用担心了，我们这边还是慢慢的推线啊，就是线一定要压到对面，线推过去之后我们找机会去游走 gank 别人啊，基本上就是这样一个套路。啊，这边有一点要跟大家讲的就是，你如果太想杀对面也不合适啊！你看我这边就是 R 小兵拉过来，然后走要躲技能，就是大眼睛他有一个击飞，他这个 E 技能是他反手的一个技能，所以我们不能有的时候不能 R 过去之后无限追他 ，R 过去之后他第一反应肯定是先拿技能打你，所以我们先去走位。
皎月呢，我们有的时候其实可以不起杀心的，就是你玩游戏嘛，就如果你觉得对面的人跟你的水平差距挺大的，你可以考虑单杀他。如果对面的人感觉玩的还不错，你就推线啊，也不要过分的 QR 直接上去了，因为有的时候对面是故意让你 QR， 他比如说满血，他故意让你修 QR， 你过去了，然后对面打野来了，所以说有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些东西。刷野呢也是在这个版本里面可以去经常做的一件事情。现在呢 F4 这边呢变成 F6 了，对吧？然后你刷野呢主要是可以提升你的数据，你看着特别虎实。你刷播这个 F6 可能说没有什么太多的，可能没有什么太多的钱，但是呢你兵看着多，对吧？这样呢慢慢对面心态就有点不平衡了。皎月还是要靠推线的，你看先 R 一个兵，因为他身上没有挂着那个印记，你看这个时候 R 过去之后对面剑圣来了，这时候 R 一下，但是这一波就是我之前所说的，我想去操作一波 R 上去了，然后发现自己死了。狮子如果能来中帮我的话，其实我是很好杀人的，就是他，但是他没有怎么来帮我。下路这波应该有机会。现在我们最重要有一点就是什么时候能去刷，就是单路推荐。好，这波狮子终于来帮我了，终于来帮我了。这波我们被塔打了太多血，我这个闪现如果不叫我们就死了。剑圣这边开加速了，先把盾开开。哎呦，拉克斯这边放个大招，这一波就是我们血量太少了，主要是之前那一波被他们怎么说呢，就是大眼睛他的伤害他有一个瓦解，他真实伤害配合塔，我有护盾情况下都差点被他秒了。我们这边出个深渊啊，出完深渊之后接下来还是要找机会去单带。总体装备是这样的，深渊纳什之牙中亚，然后因为深渊加上纳什之牙加上中亚基本上就 40% 减 CD 了。那装备呢我们会出的非常缓慢，皎月这个英雄的出装呢其实也不算说特别不平滑吧，它还算相应来讲比较好出小件，但是呢由于它每件装备的造价呢都不出特
别便宜，所以我们积累起来可能要有一些问题。而且角叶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其实伤害在前期并不是那么明显，它要等纳智之牙出来之后伤害才会高。所以呢，我们前期想秒掉人并不是太可能。我们这边还是找机会啊。这个 QR 是一起按的，先 Q 再 R， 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一个辅助，我这一套技能打出去之后它基本上没有怎么太多掉血，以至于有风女帮忙我都没有能杀死它。这个其实换做其他中单 AP 可能这个对面的这个拉克斯已经死了。好，这边我们终于拿到一个人头啊，然后这边拿到第二个啊，这一波其实是大起。这两个人头拿完之后，我基本上就已经起飞了。这两个人头太关键了，这两个拿完之后，装备能够有一大级的提升。那么说到鞋子方面，什么鞋子好呢？这里边呢，给大家推荐一个鞋子，就是攻速鞋啊，攻速鞋其实不错，但是呢，这盘。大部分时候呢，可以选择去出水银鞋，攻速鞋呢，其实也会对于我们来讲非常有提升。我们要经常用这种 Q 小兵、R 小兵的这种技巧，刷新自己的大招，让自己的大招呢能够刷新的同时，我们自己拿到一次免费的位移啊，这种都是非常好的细节。然后玩皎月一定要经常使用这些细节，否则的话。你就会发现，你想 R 到人再去 R 过去，你想 Q 到人再去 R 过去，基本上是没有那么容易的。这盘其实我们最主要的。就是接下来这段时间了，我们摆脱了中路啊，我们就可以去其他路带线了。这一波先 Q 啊，这一波是我自信的 QR 了，就是这发 Q 技能没有打到他，所以 R 技能没有打到我。我玩皎月都是 QR 一起按的，QR 一起按的好处就是基本上，很多玩皎月的人没有必要等啊，就是你 Q 技能出手的一瞬间你就直接 R 过去。如果你的 Q 技能能打到他，你的大招是可以刷新的，因为。这个游戏就是你的 Q 技能的弹道和 R 技能的弹道相比呢 ，Q 技能还是稍微快一些的，几乎两个动作会同时到达对面身上。像刚才我根本就没有看，因为我就是玩习惯了，感觉有自信能够 Q 到他，所以我直接拿 R， 结果他是往右边走位了，没有能够打到，所以我们断档了。终归还是要 Q 技能打到人的。皎月这个英雄伤害能不能高，就是要看 Q 技能能不能打到人。鞋子这场呢，我是出的水银鞋，然后也推荐给大家一个鞋子，就是攻速鞋，之前也跟大家说过，能够增加不少输出，尤其是推塔。真的想玩单带皎月的话，就出水那个攻速鞋也挺不错的。这盘呢有个拉克斯啊，有个控制，然后有个中单的维克兹，所以出个水银鞋可能会更好一些。现在在大概18分钟20分钟之前，我们现在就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开始疯狂带线了。带线的好处第一点就是收经济，对吧，把这个其他路经济能够都收掉。第二点好处就是你来回来去的给对面的人压力，只要你给对面比较好的压力的话，基本上对面就比较麻烦。我们这边呢，接下来就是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个玩法就是比较贪啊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就把所有的精力啊放到刷经济上面
啊，就是经济只要起来了，我们装备起来就无敌了。那么同样上塔，对面他们还没有推掉，蛮王同样作为一个单带英雄，我们现在遭遇蛮王呢，不一定能打得过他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去搞他，我们就单带啊，不要去理他。现在1600多块钱，下路这边蛮王想抓死蛮王还是比较难的。我刚才呢是感觉到有人可能会来抓我，因为地图上对手的人不见了，我就进草丛了，想回家出装备，但是发现钱还不够。后来呢发现，哎，对面没有人来上路，我就觉得那好，那我们继续推塔，就一定要观察对面地图上面的人啊，一定要看对面地图上的人都在哪。我们逐渐的补兵的优势会慢慢的跟对面甩开，小人已经把蛮王杀穿了。任何经济都不要放过，能刷就刷，能吃什么经济就吃什么经济。因为皎月这个英雄，你有装备和没装备真的是差别太大了。这波交个闪，还好是有风女吹了一下啊，要不然我这边，哎，我这也死了。这也死了，我以为风女吹完之后就把我救了呢。装备还是没成型，成型的话会比较好打。中亚出来之后呢，就会要好打很多。我们现在这个还是要继续刷啊，就是中规的思想，就是刷。大招呢，有的时候就是有，就是理论上来讲，肯定是能刷新大招再用，对吧？就 Q 打完之后再用大招。但是呢，实际上呢，还是不一定啊。就是有些时候，如果你能把人秒掉的话，你就直接瞬间两个 R 把伤害打出去，给别人一波伤害，能秒人的，尤其秒那些脆皮。你看我现在看到一个14级蛮王，我觉得我不一定打得过啊。这个蛮头5个人头啊，我就有点怂。就是我是带线，他也是带线，但是我带不过他。就是我推线速度有可能比他快，但是呢，我不一定能打得过他啊。我就不要去理他，我们就去刷野。打兵也是一样的，大家可以看，就是直接 QR 啊，一直就飞过去了。我们现在就找一波机会，然后
皎月呢，我在玩完这么多盘下来之后，经常会发现一点，就是你在单线的时候有人来抓你。然后我们玩皎月的话，有点像玩劫，一定要跟队友沟通好，就是要跟队友说好，你到底应不应该单带啊？就是这个是特别重要。你看蛮王现在去推我们的下路了，蛮王去带我们下路塔了，我们现在自身没有 TP。往往就是我们这波狮子是换了对面的，哎，换了对面的辅助，我们整体四打三，对面有塔也不一定打得过。炸开一下，这波炸的其实也不是特别好。蛮王这英雄顶在前面线打不太动他，我现在只有七十的护甲，主要还是因为中亚没有出来。这个蛮王自己是送掉了，现在血量不是特别多。你看这个游戏判定它就是这样，就是你看着好像自己人先撞到那个冰上了，但其实它还是可算是刷新的，只要在远距离的时候。当然还有观众说能不能 RQ， 也就是我是不太熟练，就是有些我记得最早的时候有的职业选手说在外边用过，而且还要网速非常好才能用。2400多块钱，主要还是要出了中亚。中亚的好处就是在团战的时候能够续一波命，因为是这样，就是有的时候皎月在团战里面，理论上他对于一个作为一个中单的这种突进类的法师，他理所应当不应该先手突进。那但是有的时候他先去突了，先去突的话呢，一手拉住人还是可以。还是可以有效果的。有了中亚你才敢先手突进，你没有中亚的话先手进去你是有可能秒掉人，但是万一中个虚弱你就废了。所以呢，有了中亚之后你中虚弱啊，开个中亚，或者说对面给你要给你一波集火，你开个中亚，这时候队友再上就好多了。玩皎月还有一点就是尽量不要让 R 技能 CD， 就是我们尽量的去用 Q 技能来铺垫。现在伤害出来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打对面的辅助还是非常爽的，这一波感觉人头全是我的。好，这波四杀，还有一个蛮王不在啊，只可惜还有一个蛮王不在。这波我们去下路也没用了，不如把先往前再推推。怎么说呢，下路一个高地塔换了一个大龙，哦，感觉还好，也不亏，因为有了大龙的 buff 之后呢，对于推线来讲我们还是有比较划算的。
皎月就是你把装备玩起来之后就顺了，因为为什么呢，就是皎月的被动加成比较高，一技能它是没有伤害的，你光靠就是没有装备的时候的技能伤害 QWR 三个技能伤害真的特别低，但一旦皎月装备起飞，就是纳什之牙一出啊，中亚你像我现在补了法穿杖，我现在装备就是靠平 A 的伤害输出特别高。当然有人问出不出巫妖，我觉得这个道具没什么太大的用处，真的就格子不够。你没有中亚打不过他，有中亚能打得过他，就是要用中亚拖他的这个打造这个持续时间。这波我们把蛮王杀死之后，相信我们的队友感觉好像炸了。装备也非常不错，大家可以看到他的装备其实打我还是挺疼的，我这个非常机智的选择逃跑，对吧，然后一方面可以逃跑，另一方面可以拖一下 W 技能 CD。 W 技能呢它最好的地方就是说它是叠加的，和这个纳什之牙伤害真的是特别特别高，我们现在一套伤害打在别人身上至少1000多。哎，这个人又来了，这个人特别，你看我一套技能打过去之后，他又开大招，你就是中亚永远是要拖他大招的。蛮王这英雄真的是，但是我去看他之后，队友打不过，这是最伤的一件事情，就是我去看蛮王，我的队友 Swiss 打不过，这就很尴尬了。然后我要杀死蛮王之后再去拯救世界，但是这仗。只要我们救下了下路高地，就比较好打，因为他们的线永远过不来，他们中路的那个高地已经没了。哎，找机会啊，就蹲人，距离太远。有些时候你 Q 技能没有，你就直接R上去就可以，因为你有中亚啊，不怕死。然后中亚要没有的时候呢，我有盾也可以突一波。法伤高了之后呢，护盾也是能够带来非常大的这种护盾值的。
不行还有闪现，这波我们过塔过得不太明智。哎，这个剑圣 Q 技能把我伤害挡了。其实大家可以看到传送门这件道具真的是非常有用，兵线都是靠传送门带的。对面已经被破两路了，这盘其实就是我们有一波起来之后就好打了。九月就是后期非常厉害，中前期伤害相对低一些，但是能拿到人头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直接把龙可以给秒了，然后可以一波了。我们这一波拿大龙，这剑圣跟疯了一样。我们这波中亚其实用的时机不好，我们这波用中亚开早，其实应该能够先输出一波。啊，剑圣这波起来了，你不能说这波起来，他已经起来了。他这波三杀之后，他们没有选择去打龙，估计他们是可以破门。差不多得有个两路，狼王肯定去下路偷我们下路高地。这波两路都被破之后，不过对面家里，接下来我们还有一波的时间，接下来我们还有一波的机会，就是要么我们一波团战把他们推了，要么他们一波把我们灭了。双方都是损失两路高地，对面门牙已经掉了。刚才这波我的问题是开中亚开早了，其实没有必要开那么早。从中亚里面出来队友也都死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就是果断把大龙秒掉，秒掉大龙直接一波就可以了。我们别拖，他们现在回家了，我们这一条大龙特别重要，拿完大龙之后赶紧去。哎，这波先玩下来，被动打完之后能有700多法力伤害。这条双龙很关键，我们拿了大龙，他们肯定是要拿另外这条龙的。如果我们能把两条龙都拿了，直接就一波就稳了，一岁回家了。他们现在肯定也不能轻易的把这个龙给我们，我现在打剑圣不一定打得过，不过可以尝试把他秒了。剑圣的 Q 技能特别烦，他能躲我而且能伤害的。哎，好，这波直接把他们中单先秒了 ，AD 交闪。他们这波直接减员了，我们快快快快！
那我这边直接过来，闪现过来，大概看看我这波伤害非常高。这盘基本上就赢了，其实就是一波的事情。好，我们最终这盘我们最终杀了17个，其实就是皎月在后期，大家看到出了法穿杖加帽子之后，法穿杖加帽子之后基本上就无敌了。我们这波都不用要兵线，因为他没塔，风雨都没必要回去了。好，那这期视频呢就为大家解说到这边了，然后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可以去练练皎月这个英雄。